大家好，这里是小熊制作。本期视频呢是利用一个报废冰箱里拆出来的压缩机，来给它改成强力的喷水枪。这个呢就是我们从报废冰箱里拆出来的压缩机。冰箱是坏的，但是咱们这个压缩机是完好的。不确定的话，可以给咱们的压缩机给它通上电，这样呢就可以测试咱们的压缩机是好的还是坏的了。这里呢，咱们就开始测试一下，看一下咱们这压缩机是好的还是坏的。可以看到咱们这压缩机是好的。那么接下来呢，咱们就开始改装吧。首先咱们需要准备一个大水桶，水桶呢是要越大越好，这样呢咱们就可以不用经常给它加水了。改装的第一步呢，咱们需要用电烙铁在瓶盖上给它钻个小眼。是要安装咱们的气嘴用的，然后呢，咱们就把瓶盖给它拧出来，来给它安装咱们的气嘴。这个呢就是咱们准备好的气嘴了，把咱们的气嘴给它安装在咱们的瓶盖上就可以了。然后呢，咱们还需要准备一条水管和一个螺母，这个螺母的大小呢是要跟咱们气嘴能吻合的。然后就是把咱们的水管给它安装在咱们的气嘴上，把螺母给它锁紧就可以了。接下来呢，咱们就需要把水管给它放在咱们水桶上，然后呢把瓶盖给它锁紧就可以了。这时候呢，咱们需要在水桶的旁边用电烙笔给它钻个眼，再给它安装一个气嘴。把咱们的气嘴安上去之后呢，咱们还需要调一种胶水，这种胶水呢粘性是比较强大的。咱们直接把胶水给它涂抹在咱们的气嘴和水桶的旁边，这样呢咱们的气嘴才可以给它粘贴在咱们的水桶上，也不会漏气。然后呢，咱们还需要准备一个透明的软胶管，咱们呢需要把软胶管给它连接在咱们的气嘴上。只需要把咱们的软胶管给它穿过咱们的螺母，然后呢再对准咱们的气嘴，最后呢再把咱们的螺母给它锁上就可以了。这个气嘴是用来给它打气用的，所以咱们这软胶管的另一头就需要连接咱们的压缩机上了。咱们这里呢确认好距离之后呢，用剪刀把多余的软胶管给它剪掉就可以了。然后呢，咱们还需要准备一个锁扣，咱们需要把锁扣给它放在软胶口里面，然后呢把咱们软胶口的另一个接口给它固定在咱们的压缩机的接口上，再用锁扣给它锁紧就可以了。这时候呢，咱们就可以往水桶里加水了。这里呢，咱们可以把水桶的水给它加满，等咱们把水桶里的水用完之后呢，再给它加水就可以了。等咱们的水加满之后呢，咱们就可以把盖子给它盖回去了。接下来呢，咱们就可以把水枪上的高压水管给它拿过来，把咱们高压水管给它安装在咱们的气嘴上就可以了。等咱们这里连接好了之后呢，咱们还需要把水枪也给它拿过来，需要把咱们水枪也给它安装在咱们的高压水管上。等咱们的水枪安装好之后咱们这套试飞就制作完成了。这里呢就给大家观看一下。然后呢，咱们只需要给压缩机通上电，就可以开始测试咱们的水枪了。这样制作的高压水枪呢，比外面卖的一般的高压水枪还要好。可以看到咱们给压缩机通电之后呢，咱们的水枪就开始喷水了。来给你们看一下这水枪的压力是非常的强大的。这样制作好之后呢，咱们就可以拿去洗车了。好了，有喜欢的朋友呢，可以点个赞，再点个收藏。本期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了，咱们下期见。